来看第四天然气接收站工程昨是来进行环评，虽然讲民间团体是希望协和电厂会当转型来做地热的再生能源，也毋过台电评估是以天然气换油，这就是唯一的方案啦。所以尾下这环评委员是以公开投票的方式来通过审查，也建议甲唔开发的提案甲包做伙，两案做伙送去到环评大会来讨论。协和电厂形成改建案几啊摆参观环评失败，环境部17开专案小组第2摆初审会议，因为社会高度关心，真罕见用专职的会议进行。你面定咧讲，你电啊，那拢无电啊，就是电力不稳定才会造成停电，所以我是支持说台电更新。明明要净零碳排，却为了要配合政府错误的能源政策、意识形态的反核家园，选择了一个要填海造陆，又要烧更多天然气的接收站。台电报告指出，北东电帮自主报告外源有限，规划用气换油，伫协和电厂内拆掉原来4部燃油机组，改起2部燃气可循环机组，总利用量260万千瓦，会比说地热发电规模上济8万千瓦，关出真济。此外呢，我们地热探勘跟开发的时程变数也相当高，所以说是以燃气基础呢视为最佳的选项。天然气没有硫化物，试问开发单位是不是要把这个列入环评的承诺？台电想要填海造陆，差不多14.5公顷线 ，LNG 自组甲下修码头守护外部山行动小组即期会伫军港边仔，国防部回应无伫范围内。另外 ，LNG 船入港的天气条件，台电保证资料，比如海流流速比2.5节较大的时阵，都是歹天气，都免入港也免停。正方各方推派3个外部委员提出各自的专业见解。海象要改，海流要改，不会经过你同意。基隆港外的海流随时在变，我们有及时反应的数据、监测的数据会进来。为17早起9点开始的会议，经过9点钟讨论了后，经过委员提案，佮经过委员复议，用甲限请台电保证了后再审，甲建议通过环境影响评估审查了后，甲建议真正不应该开发顶级按并停，提环境影响评估审查委员会讨论，两案进行投票表决，最后1比9票赞成用议案。投票结果乙案9票，甲案1票，所以我们就2案并呈送大会审查。记者综合报道。